来做线上主日学的时间喽，有没有很开心呢？这天邀请我们一样一起预备心来敬拜神。我们今天一起来唱这首歌，叫做《有一位神》。各位小朋友，大家早安！我们一起来敬拜神吧。让我们用这首诗歌，叫做《有一位神》，来献给我们的耶稣。有一位神，有全能创造宇宙万物，以温柔双手安慰受伤灵魂。有一位神，有权柄审判一切罪恶，也有慈悲体贴人的软弱。有一位神，我们的神，唯一的神，你叫耶和华，有权威荣光，有恩典慈爱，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让我们再次来唱《有一位神》。有一位神，有全能创造宇宙万物，也有温柔双手安慰受伤灵魂。有一位神，要坐在荣耀的宝座，却死在十架挽救人堕落。有一位神，我们的神，唯一的神，名叫耶和华，有权威荣光，有恩典慈爱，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有一位神，有一位神，我们的神，唯一的神，名叫耶和华，有权威荣光，有恩典慈爱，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有权威荣光，有恩典慈爱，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有权威荣光，权威荣光，有恩典慈爱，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归给我们在天上的父神。哇，跟着这个可爱的家庭敬拜完之后，有没有觉得内心很温暖呢？感谢上帝。那我们今天的故事时间也预备要来开始，但在雅茹传道说故事之前，先邀请大家一起来听还有看一段图画书。这个图画书的故事叫做《上帝呼召的小孩》哦。听上集故事喽。上帝呼召的小孩。安娜很想要一个小孩，祷告说：主啊，如果我有一个儿子，一定会把他奉献给你。那个上帝最后让哈拿生了一个儿子哦，他的儿子叫做撒母耳。后来撒母耳长大了，他爸妈要让他住在圣殿。爸爸妈妈跟他说：撒母耳，你留在这里跟老祭司以利学习。我们每年都会来看你的时候，会送你一件新的袍子的。隔天，年老的以利在他床上睡觉，
撒母耳在放约柜的圣所。他问：“你叫我吗？”以利说：“没有啊，你去睡吧。”这样3次以后，以利真的明白了，这是上帝在呼唤撒母耳，就对他说：“如果你再听到声音，就说。”上帝呀，请说，仆人正在听。后来，上帝第4次叫撒母耳。撒母耳，撒母耳。他立刻回答：“上帝呀，请说，仆人正在听。”从此以后，上帝经常对撒母耳说话。还有背进句喽。撒母耳记上3章10节，请说，仆人静听。哇，这个图画书很好玩，对不对？那大家刚刚在听的过程中呢，有没有记得这个图画书是在讲谁的故事呢？对，就是撒母耳的故事。那大家不知道认不认识撒母耳是谁？我们知道他从小的时候，好像上帝就跟他说话喽。然后他到大一点的时候，还成为了一个高抹扫罗王还有高抹大卫王的一个伟大的先知，所以他真的是一个大人物哎。那他小的时候，上帝竟然那么快就跟他说话了，那到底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呢？我们今天就一起来更仔细的了解，为什么上帝那么小的时候就开始跟撒母耳说他的话。首先呢，就像我们在故事里面听到的一样，撒母耳的妈妈是跟上帝祷告很久之后才得到这个孩子。那不是上帝，但是呢，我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那个时候的圣殿发生什么事情。原来在那个时代，敬拜上帝的地方已经变成没有办法听到上帝的话的地方，因为那个时候在以色列最大的都市里面，就是示罗的这个圣殿呢，里面的大祭司叫做以利。这个以利老祭司呢，原来他已经脑袋有点模糊了。都也是当祭司哦，也是当敬拜侍奉上帝的人，但是他这2个儿子圣经里面却记录说，他们不敬畏上帝，也不认识上帝，太奇怪了。我们一天到晚在教会里面侍奉上帝的人，怎么会有人说他不认识上帝？但在那个时候，圣经说，一天到晚在他们的圣殿里面长大的这2个男生，他们不认识上帝耶，所以他们是不守一些在敬拜上帝上的规矩的。比方说，有一些要给上帝的祭祀的肉，他们没有按规矩吃，甚至他们在圣殿里面和自己看得上眼的女生随便乱来，做一些乱七八糟不好的事情。哇，这2个带领人敬拜上帝的人，竟然带头做一些很糟糕的事情，那是不是代表那个时候整个国家的信仰的氛围或风气是非常的差的呢？没错，那个时候圣殿的祭司还有圣殿里的人已经没有办法很完整的照上帝的心意来侍奉他了。就在这个时候，撒母耳进到这样的圣殿里面学习，他的周遭其实没有什么可以让他作为一个好的典范的长辈，但他那个时候就还是在那边默默的知道怎么样料理一些圣殿里的规矩。结果就像我们刚刚在故事里面听到的，有一个晚上，撒母耳在圣殿里面睡觉，靠近圣殿的一个烛火台的地方。那个时候呢，从晚上到白天
之前一直都要有烛火亮着哦，就是让人在晚上也可以体会到上帝的光明。那天晚上，萨姆耳在烛火附近睡觉，结果在凌晨，他听到有声音叫他萨姆耳，萨姆耳。结果萨姆耳就起床说：“我在这里。”他就跑去问那个照顾他的老的大祭司以利，问他说：“你叫我吗？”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萨姆耳他虽然是在一个没有很理想的环境中成长，但其实他是一个温柔、有礼貌的小朋友。怎么说呢？因为我们发现他半夜睡得很熟的时候，被叫起床，他竟然没有生气耶。如果是雅茹老师，有的时候说不定半夜被叫起来还会心情不好。从这里我们就可以感觉出来，萨姆耳他的个性还蛮温柔的。他被叫之后呢，就跑去照顾他的老祭司说：“你叫我吗？”结果以利就回答：“我没有呼唤你，你去睡吧。”所以萨姆耳就觉得好奇怪哦，那他就回去睡了。结果没想到第二次他又听到声音叫他，他又马上跳起来说：“以利，以利，你找我吗？”结果那个老祭司又说了第二次：“我的儿，我没有呼唤你，你去睡吧。”哇，所以这事情真奇怪了。这个半夜听到的这个声音到底是谁呢？圣殿里面没有其他的人啊，是不是觉得有点阴森？但是萨姆耳还是继续睡着了。结果第三次，萨姆耳又听到声音叫他说：“萨姆耳，萨姆耳。”他又再跑去照顾他的老祭司说：“以利先生，请问是你叫我吗？”哇，这个时候这个老祭司这样子3次了，他终于想到有可能是上帝在叫萨姆耳。所以我们可以感觉到，这个老祭司呢，他虽然一辈子在圣殿里面服侍，但是他已经对上帝的声音很不敏感了。所以他听了3次之后，才想到说：“有可能是上帝在叫萨姆耳。”老祭司这次好不容易才教萨姆耳说：“你仍去睡吧，若再呼唤你，你就说。耶和华，请你说，仆人静听。”所以萨姆耳这个时候学会了，原来他以前不认识上帝的声音，但这次听到这样的声音的时候，有可能是上帝在叫他哦，所以就好好的回应这样子的一个声音。于是萨姆耳就回去床上又睡觉了。我们想到第4次，果然上帝又再一次的叫萨姆耳，他就说：“萨姆耳，萨姆耳啊！”萨姆耳听到之后又跳起来说：“我在这里，仆人静听。”结果原来上帝是要跟萨姆耳说一个严厉的信息。上帝跟萨姆耳说：“这个圣殿的大祭司以利，他没有好好管理上帝的家，他自己的2个儿子做祭司，应该是要当一个模范，带领大家学习敬拜上帝的人，但是却没有在圣殿里面乱来，所以上帝要重重的惩罚这个家庭。因为大祭司如果好好管理他的2个儿子的话，其实他可以革去他的2个儿子的职分，就说你们2个不可以再做祭司了，因为你们的行为不好，没有办法在上帝面前好好的侍奉他。但是以利又没有那么做，他只是口头劝之后，就让他的2个儿子继续担当这个职分，这实在是太不合理了。所以呢，耶和华就告诉萨姆耳这个消息，让萨姆耳知道上帝已经很不开心了。第2天起床啦，小小的萨姆耳当然不知道该怎么面对这样的事情，但这个大祭司呢，
他也很知道有一些事情发生了，他就跑去问撒母耳说：“哎，撒母耳啊，昨天上帝是不是跟你说什么事啊？”撒母耳就一五一十的跟以利说了这件事情。当老祭司以利听到上帝的话之后，他怎么说呢？他就说：“出于耶和华的。”我们从以前的故事听到现在，我们就知道，每次以色列人或是有人做不好的时候，上帝都会派人去警告或是教导，说他会不开心，会有什么样的惩罚。这些人如果赶快悔改的话，上帝一定会用最轻微的方式，让事情回到正确的方向。但是呢，这个一辈子敬拜上帝的老祭司，他竟然连悔改、连跟上帝祷告都没有哎，他就只是淡淡的说：“哦，愿上帝的旨意成就。”那这样子是不是一种应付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故事里面，为什么撒母耳小小的年纪，竟然上帝就使用他的口来警告旁边一些重要的人士？原来是因为那个时候他的环境已经差到连侍奉上帝的大祭司都没有要听上帝的话了。大祭司的2个儿子也都不认识上帝。上帝在找不到可以用的人之后，就使用这个年幼但是心地却柔软温柔的孩子来传达。上帝用的人物，我们都不要看轻自己，因为哪一天，当我们的心其实是愿意接受上帝的时候，上帝随时都可以用我们来提醒周遭这些不对的事情，要转回到正确的方向。在今天的故事里面，雅茹传道也学到很重要的功课，就是我们每一个生命都非常的珍贵，每一个生命，就算只是很小的小朋友，也有可能被上帝使用作为提醒大家的一个器皿或是工具，不可以轻看任何一个好像还在学习的生命。说不定有一天，当雅茹传道自己做错的时候，就是你们那个时候愿意听上帝声音的人来提醒我要悔改呢。所以在上帝的公义还有怜悯面前，我们知道上帝会按他的心来兴起合适而且愿意听他的话的仆人，来传达他的心意。愿上帝帮助我们都成为那一个听到他声音的时候，都可以说：“我在这里，仆人静听”的这样子的孩子。我们一起。像撒母耳这样处，也愿意跟他说话，甚至栽培他、兴起他，成为一个合你心意的人。愿你帮助我们每个人，已经侍奉你的，能够存谦卑的心，不走歪；还没有很认识你的，也不轻看自己。因为随时你都可能要使用我们来做美好的事情。愿你帮助我们的同学，在暑假的时候，和自己的朋友、家人、弟兄姐妹都能够有愉快的相处，而且也预备听你的
的声音，让我们都成为你可以使用的人。谢谢主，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这个时候，一样邀请我们来奉献，把我们微薄的心意来奉献给上帝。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定睛在你的荣美，世上一切别暗淡，除你以外，我还能有谁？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谢谢主耶稣照顾与保守我们这个礼拜的生活，愿你悦纳我们所献上的小孩祷告，奉耶稣名求，阿们。亲爱的天父爸爸，现在我们要为台湾的疫情祷告，感谢主，让台湾的疫情慢慢受到控制，降级不解封，人人做好防疫规范，求主耶稣的宝血遮盖，保护台湾人民能够快快接种疫苗，身体健壮，出入蒙神看顾。亲爱的主耶稣，虽然现在还不能去教会参加主日学，但谢谢你，让我们透过线上来学习，给我们的牧师、老师传道有智慧，来为我们准备课程。祝福所有的小朋友和家长一同领受，祝福有健康的身心灵，生活面对每一天。最后恳求天父爸爸，让全球疫情得到控制，希望可以快快的解封，回到教会上主日学，跟小朋友一起玩游戏，听老师说故事。小孩这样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但照耶和华你战地所吩咐的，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并使你的日子在耶和华你战地所赐你的地上得以长久。生命记5章16节，当照耶和华你战地所吩咐的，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并使你的日子在耶和华你战地所赐你的地上得以长久。生命记5章16节。